那么观察时间栏的位置呢，也出现了绿色的关键点，旋转关键点。我们现在来播放一下动画，观察大家随便盯着一个立方体看，它都有了一个碎块，都有一个随机旋转的效果。OK，最后我们让它需要做到的效果就是让它从 Q 的左下角开始，这些小碎块先飞，然后一直到 H 的右上角再飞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关闭自动关键点，需要创建一个用于定位的一个球体，或者任何一个物体都可以。我们找到一个球体，放在 Q 的右下角。OK，离 Q 呢稍微近一点，然后我们 Ctrl A 选择所有物体，按住 Alt 键排除当前的这个小球。在这里我们输入 for a in selection 所有被选择的物体，做一件事，move keys 移动关键帧，移动谁的呢？移动 A 的，移动多少呢？distance a and dollar sphere 01，让它计算每一个碎块与球的距离，得到的距离值。就决定它的这个每一个碎块的关键帧往后偏移多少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碎块离球最近，它的关键帧偏移的最少，也就是它应该在这个位置。如果 H 这个位置它离球最远，那么它的关键帧它的距离大一些，关键帧往后偏移的多一些。OK，我们现在回车，注意在回车之前，我们要将150帧的关键点直接拽到70帧左右，然后我们再来回车。大家注意看，密密麻麻的关键点已经出来了。我们现在来播放动画。大家注意观察，从 Q 的左下角开始飞走，一直 X H，那么感觉这个效果已经达到了我的要求，但是有点像这个文字被扒皮的效果。我们看一下，就跟文字的皮被扒下来一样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效果我们做的呀，有些太规则了。我们需要让它消失的并不是这么规则，所以我们先 Ctrl Z，然后，当然我们要保留这个关键帧到零到70帧，我们把这个脚本修改一下。我们在这里加一个括号，写一个 random，然后将这一个距离复制，让它除以1.5，然后将它扩起来，空格，再把正常的这个粘上去，括号结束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关键帧往后移动是一个随机值，是随机什么呢？随机这个碎块跟球体距离除以1.5到碎块跟球体距离这个值。这样的话，由小到大，我们再来回车一下。首先回车的时候要确保所有的碎块被选择回车。现在我们来播放，大家看就不是完全的从 Q 这个位置开始，有一些随机的效果了。文字也不是完全像被扒皮一样，大家看这个 H 尤其明显一些。那么这两个位置和这个位置先动，慢慢的消失掉。OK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完成了整个这个效果的制作。下面我们把目光放在当前这个效果的渲染上。我们首先呢，先来将球体删除，因为关键帧已经设置好了，所以球体就没有意义了。我们打开显示隐藏面板，按名称取消隐藏，找到场景中的这个 Plane 01，这是地面。打开材质编辑器，打开渲染设置面板，将渲染器由默认的扫描线渲染器切换为8:2。OK，在渲染器的这个子标签面板中，找到 Lumen Server，勾选 Skylight 天光，强度给到1.2，天光的采样值默认为5，500×250渲染测试。右键透明，这个透视图选择安全光显示，播放动画。OK，飞走的效果没有任何问题。好，我们切换到某一帧，然后来设置材质。我们看到场景中被赋予了场景中物体的这个材质是地面 ground。在这里地面我们给它一个正常的地面就可以了，比如说无光投影吧。OK，然后我们将渲染环境打开。将环境的颜色调成一个偏淡一些的一个蓝色。OK，好，然后选择场景中所有的碎块，按名称选择，text 开头的、01开头的这些选中，打开材质编辑器，
将这个材质球 fragment 指定给选择的物体。standard 标准材质，选择巴西高级材质。然后将材质类型改为 carpet 车漆。车漆材质呢是比较好的一个材质，可以设置出非常好的反射效果来。它的反射符合默认的菲涅尔反射。找到 diffuse，给它一个淡一些的蓝色。OK，把它拽到 candy 上面，把颜色调亮一些，将反射给到纯白，杂斑值为零。OK，如果想让地面也有这个效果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将地面也给成这个材质，或者给它稍微浅一点的材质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就给地面的材质就不要用这个无光投影了，我们给它一个浅一点的材质吧，OK，我们先给它一个高级材质，选择车漆，我们也用车漆，因为它有对这个上面小碎块的反射，这样效果看起来更细腻一些，而且反射细节更丰富一些。那我们这里改成 carpet，将地面的颜色调的比这个文字稍微浅一点，我们点到文字的这个车漆材质，右键将它复制，然后点到地面，它的 diffuse 直接粘贴，将它的颜色放浅。OK，然后拉下来，给到 Candy，稍微亮一些。那么这里环境呢，我们就给它再改回黑色吧，我们要一个黑色吧。好，我们先来测试一下，看效果。大家看，哎，这效果就出来了。那地面的反射效果还没有，我们现在把地面的反射给到白色，杂斑值归零，同时天光的采样值调高一点，整个巴西的渲染精度给到最高。我们先来测试一张，这里我们把帧数放在大约35帧左右测试，40吧，OK。渲染，这次由于精度调高，并且呢，整个场景的这个天光采样值也调高，所以呢，这个速度肯定会慢一些，速度可能会慢一些。来看一看效果，大家看，渲染到这里的时候，这个碎块的效果要比刚才好得多。那关键我们要注意这个地面是不是也有合适的反射效果。我们等待渲染的完成。我们感觉这个渲染效果还是非常细腻的，那么整个渲染的时间呢，并不是特别的短。但我们发现整个场景太暗了，我们需要让它亮一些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碎块之间的反射，包括地面的反射都已经有了。看这里，所以我们先取消现在的渲染过程，然后我们将天光的强度值调高一些。这里我们呢，给到2.0，来看一下渲染效果如何。打开渲染设置面板，渲染器子标签面板，回到巴西的主设置面板。回到底部的这个天光的强度 Luma Server，把这个 Multiplier 强度值给到2，然后再次回到产品级渲染，重新点击渲染。大家注意看，这个时候地面就显得亮堂多了。好，我们等待渲染完成。注意看这里，这个位置碎块也会变亮。大家看，碎块也会变亮。当然有可能感觉，哎，2太亮了，有点曝光。没关系，我们先把它渲完再说。好，渲染效果完毕了，可以看到渲染2分47秒，效果非常不错。地面的反射，那我们发现地面与文字之间还有点距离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地面稍微往上提一点。那么这些碎块之间的相互反射都已经有了，效果还不错。最后呢，我们切换到其他视图，只要将当前的地面稍微向上拖拽一些，OK。这样呢，我们就可以渲染最终的这个成品效果了。那么，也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效果，看一下，大家看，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。至于这个运动模糊，那我们可以在后期软件里面加，After Effects 软件里面专门有做后期模糊的这么一个这个插件，
叫做 Real Smart。那么通过它可以在后期软件中制作这个物体的运动模糊，所以在三维软件中我们就可以简单的省去这个步骤了。OK，那么关于这个案例的讲解，我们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。